各位观众好。我想对于灾难，没有人希望它发生。尤其是对于天灾或者人祸造成的灾难，对于救助的人员来讲，他立刻要启动到现场。那其实很重要的是，他怎么样也要照顾好自己。所以我们对于救灾前的一个训练的话，希望能够加强。他不只是了解专业的训练，他也要了解自我的状态。所以对于一些常见情绪与心理压力的反应，他能够自我觉察，如何适当调试，不然他本身也有平常的压力。那如果就在现场的时候，他如何能够自处，而且是可以很好的保护好自己？我想这是在教育训练一开始就要先做好的。那第二部分是对于救灾期间，其实现场通常是很混乱的，所以他要能够很有组织、很有系统的参与这样救灾以外，他也要能够跟其他人共同合作。所以适当的彼此的横向沟通是很重要的。那另外，他也要对自己有一个正面的自我鼓励，包含说我做得很好，我已经做到我最好了。因为再怎么样，在救灾当中总是有美中不足或者是力有未逮的地方，他一定要能够接受。第二部分的建议是，他一定要能够适时的休息，那甚至于宠爱自己一下，也就是说，他的一个时间不能过长。也许在不同的环境、不同灾难，在里面时间可能是有限的。那在那有限时间之后，他就要能够回到一个可以让他放松的地方，好好去休息。那甚至于他也可以有带一些自己觉得让自己安心的东西。那甚至于宠爱自己一下，让自己吃一些喜欢吃的东西，或者说是看一些书，或者说他自己喜欢的事物。那我觉得这个部分帮他立即的放松，回到正常的生活是很重要的。再来第三个建议是，所有的救灾人员，当他工作结束的时候，一定要练习跟他自己的同伴聊一聊，聊聊这整个过程。那甚至于觉得有压力，或者觉得很难过、很生气等等这些情绪，都能够在立即的当中彼此能够互相支持，不要把这样的压力、这样的情绪带回休息的地方，因为毕竟在那边所发生的事情，希望他能就地就放下，才不会变成明天的负担。第四部分是说，刚前面提到的，常见的情绪跟心理压力的反应要能够自我觉察。其实很常见这些情绪，可能你我都有，但是因为他是救灾人员，所以他会一直要求自己，我可以，甚至要求自己变无铁金刚。其实这样是不恰当的期望，应该是说他可以在那样的救灾的时间内，他可以做好他专业的工作，可是他同时也需要照顾好自己，所以他也需要在行前的训练，也要在当下也要察觉自己是不是已经有情绪上 overloading， 甚至是生理上 overloading， 让他已经快到 burnout 边缘。我觉得这个部分是很重要的一个需要练习，每天都要能够自我觉察的部分。那同时，对于这样专业人员，我们期待是能够提供他一个支持性的心理服务。所以，不同救灾人员他的不同专业，那也许需要我们精神医疗、心理专业的部分，能够因为跟他们的互动，因为横向的联系，彼此可以在适当的机会，可以提供他这样一个情绪支持的服务，让他能够练习抒压。那甚至于也要察觉他是已经需要 stop， 需要转介了，甚至于要暂时离开那个救灾现场，让他能够尽快恢复正常的一个状态。我觉得这都是需要提醒的。那再来是对于救灾结束的时候，其实这个 ending 也很重要。如果对救灾结束的时候，我们建议那时候可以进行一个团体心理服务，让彼此可以一起聊聊，说一说这几天下来所听所闻以及自己的感受。因为当你离开这个救灾现场之后，其他人也许他没办法感受到你的情绪，没办法了解你所承受的压力。可在这个团体里面，所有人都跟你有类似的经验，彼此可以好好的说一说，好好的疏解。再第二个提醒是，因为是 ending， 所以我们要能够告诉自己说，接下来由别人接手，我要能够想象一个交接的画面，我也正式把这样的事情交接给别人，别人也要可以做得很好。我要学习从心里面放下，那同时也告诉自己，我在这一段期间所做的救灾，我已经做得很好。那也鼓励自己够了，那我要交接出去了。那
储备下一次救灾的时候，你有更好的一个经验。再来是，当你离开救灾的现场的时候，你要适时的休息一下。那这样的适时休息，可能包含生理，那也可能包含心理。那这个得自己要有自我觉察。如果需要多一点点时间的休息，也许不是勉强自己立刻回到工作岗位。但是如果没有特别的状况，也期待他能够尽快回归正常生活的规律，因为正常生活一个步调可以让他尽快稳定下来。同时，也因为他已经学习放下，所以他回到正常生活里面，他也要练习交给别人，而且是从心里面已经正式交接出去。所以那样的一个想象交接跟回复正常生活是非常必要的。那最后一个提醒，如果还是因为这个压力的累积，出现一些情绪跟心理压力，那这时候自我觉察真的有需要帮助，那真的不要吝于寻求帮助，因为没有人是无敌铁金刚，包含你，包含我。我们在专业的人员都需要同侪的支持，所以千万不要觉得说，我如果跟专业人员去心理专业人员去聊一聊，好像是我不够好，其实绝对不是，而是每个人除了专业工作以外，除了就在工作以外，你每个人都有生活、家庭、工作，所有的压力都有，你只是现在出现一个因为救灾一个大量压力来的时候，让你稍微失去平衡，所以尽快寻求帮助，尽快恢复正常生活，尽快恢复你的状态，这是最好的方式。这是我们几点的一个建议。